我是1974年青访团洪荣勋，很高兴今天有这个机会，我们老中青聚集一堂，祝福大家永远像今天一样健康、美丽、活泼，记得我们都是一家人。我叫卢玉文，我也是第一届的。在退休以前呢，我就开始想到要找回失联的第一届青访团员。这40多年之后呢，真的是踏破铁鞋啊，无处着手。然后到4年以前呢，因为担任第一届的国际青年大使的评审委员，然后我就接上头了。然后接上头以后，我本来以为只有找回，好像找回失联的手足啊，我以为就是我们自己第一届的，没有想到这么一大堆这么出色的，哎呦，我就太快乐了。你看我到现在为止，我已经马上就年近古稀了哈。你看今天吃饭的有旧雨有新知，我们5070都是新朋友啊，我从来也不用染头发，然后开心得不得了。所以我觉得我欢迎大家一起，只要跟青访团有关系的朋友都继续来参加我们的共识会。我是陈龙兰，文化大学舞蹈系。还要吗？还要吗？然后今天来的有些团员应该是我的学生，所以知道我多老。不管年轻的或者是年老的，这一辈子都要开心快乐，像我们一样永远年轻。1974年。青访团第一届的团员王圣哲，圣贤的圣，哲学的哲，我姓王。那我非常高兴能够我们现在在经过40年之后啊，因为我们那个团员卢玉文把我们又凑在一起，然后今天很高兴我们有一些也是青访团的学弟学妹共聚一堂，在一起聚餐，非常高兴。那我简介我自己，我的工作是小提琴老师，跟小提琴制作修理，还有教钢笔书法，中英文书法。我的兴趣啊，但因为很多学生要学，所以也变成我的副业。我住在台中。文心路跟河南路附近啊，希望各位学弟学妹或是我们的团员，希望明年聚会能够到台中来办，祝福我们青访团永远都是这么年轻有活力，然后老中青青访团团员能够多多交流，互相祝福啊，能够大家都能够长命百岁。让我们这个活动能一直延续下去，让我们青访团人的团员所有的人越来越茁壮，大家事业顺利，身体健康，谢谢大家。今年第一届的青访团团员梁玉明，我是以唱京剧为专长出去的，那很高兴呢，就是我这个专长呢一直保持了将近50年到现在。我都没有放弃，而且呢，为了防止老人痴呆呢，那我还去加学了这个昆曲啊，感觉上昆曲比这个京剧呢更细腻，动作还有唱腔啊更细腻。那今天很高兴跟大家欢聚一堂，我希望说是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此时。谢谢大家。我是破柳刘亨长，5070的代表，今天来跟大家聚会，很高兴。希望能够多多交流，为我们迎亲协会啊，大家5070共同为这个社会做点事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刘伟华，我是财政部财税资料中心的退休人员，祝福大家端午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雅蓉，1989青访欧团。那因为其实我今天声音有点沙哑。因为上个礼拜玩太多了，然后我们姐妹又去嗨很久这样子。对对对，那今天很开心呢，能够来到这边，就是参加青访第一届的聚会。对，那希望大家以后青访团的团员，大家可以更热络，然后大家可以多一些交流，然后可以互相学习。对，我是1995年的启维，刘启维，今天很开心，荣勋大哥其实是第一届的聚会，然后也我沾个光，然后一起来参加一下。然后呢，第一届的大哥大姐们有很多让我们非常非常的
敬仰仰慕着，对，所以我们以后有很多要学习的地方。那也祝大家每天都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。是那个林嘉庆啊，我是1995年刘启威这一团的那个家属代表，大概就只有我一位吧。啊，那那个很高兴今天受邀那个龙勋大哥的宴会，那就是也认识很多的前辈跟学习的对象，让我可以更长进。那现在工商时间广告一下，我代理的产品这是那个 Kuna 日本的那个专业运动鞋带，那不止只有运动可以用，那老人小孩都很适合哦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我是萧怡芬，我是1995年青访欧洲团的团员。我非常开心可以跟所有的大哥大姐一起这样子参加这一次，而且还新成立一个新的团叫共识团，非常开心。希望以后还是有机会跟大家一起同乐。虽然我现在没有特别的很重要的工作，但是一个最重要的工作就是妈妈，所以是一个很棒的家庭主妇妈妈。所以谢谢大家。我是小慧。大家好，我是1986年美东团黄俊斌。我是小慧。隔壁的是我太太。我们非常感谢青访团让我们认识，然后一直结婚到现在。那今天非常高兴到这里，我们青访团就是从第一届，我们看到我们第一届的老大哥老大姐，不要真的非常大哥大姐。我本来以为是老大哥老大姐，可是来这里看发现都比我还年轻，比我还健康。我们非常非常的那个高兴，希望将来有更多的机会大家都一起吃饭。对，你再去讲的话，你这钱就要买他的printer。好好好，先还先还。没有坏掉的 printer 是他的黄金，是给他就好了嘛。哎呀，对不对？你去买新的吧。好，我真的很感谢大家。